一台仅仅行驶了425563公里的 Model 3P 电池终于坏了。我们来看一下故障提示有哪些啊？有2个6点小王八灯啊，这王八灯我们见的是特别的多。一个是 BMS A170火星模式，第二个是 BMS A0i7。根据受限，然后绝缘过低的故障提示，我们来读取一下绝缘的数值。关一下系统 ，OK， 绝缘数值1327欧，其实还好啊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数据流啊，数据流这个界面没有啊。好，没有咱们就不管了，反正这个电池是又换了，因为现在这个车的话续航也就300多公里续航啊，续航太短了。原车的话是有535公里，新车是535公里的一个续航表现，所以说客户呢就直接一次到位，直接换一个电池包上去，装一个拆车的电池包上去，看一下续航能达到多少啊？15%、53、300多公里的续航，好吧，我们现在拆电池，换上我们的2手拆车的电池包上去。这里面也是撞过的嘛，这就是这样，是吧？这都是补过胶的，这大概率这个电池进水了。我说怎么好好的电池会那王八灯呢？原来是这个电池，这也是撞过的。先不管它了吧，这个反正都是要置换电池的。来到了我们的电池仓库啊，需要更换的电池我们早已经准备好了。这款是 LG 的2170电池模组啊，长续航的，电量的话最高是78度电啊，当然是新电池的状态下，现在是没有的。现在我们用的是一个拆车的电池包，现在电池的话大概还能储存70多度电的一个电量啊，还算是可以吧。等下我们把这个电池装上车看一下，这个续航到底能到多少公里。我们看一下能不能启动啊？节震袭击时到了，踩刹车，哎，档位显示有的啊，成功启动。看一下有没有故障提示服务，找到通知栏，点通知。现在除了一个胎压的警示以外，已经没任何故障了。OK， 档位显示也是正常的，准备去试车路试。已经插上了充电枪，充电线值492公里，这不对呀！这么偏的电池才492公里，不应该呀！才10毫伏左右的一个压差，压差可以说是忽略不计，很小很小的。这个没关系啊，我们先把电充嘛，到时候再把这个里程数给它复位一下，看一下它这个到底能跑多少公里啊！再进行充电中，我们的这台42万5千公里的 Model 3，充了497公里的电，然后百分比的话是97%，差不多吧。满电续航的话500公里左右，还算是 OK 的。然后看一下电池的压差，电池的压差也就10毫伏左右，这个最高电压4.13，最低的4.12，电池的压差也是很漂亮。
这电池还是可以的。像这个长续航的电池啊，在4S店的话换一个要18万块钱，你说我们这么换一下的话，收个8万块钱合不合适呢？